我的姐就说这个房子装修了好漂亮，是吗？朋友们？鱼姐姐，我脱裤子了哟！我操！我操！咋嘞？我意思就是让他把手蒙起来，不要看。欢迎我星河大哥，星河大哥斗地主不？斗不斗地主？快了，我还3局。不斗啊？那你有啥娱乐方式啊？现在输赢怎么样啊？战况怎么样？你有啥娱乐方式？你要是我不会的，我可以去学嘛。校长又要睡着了。直播间的朋友们，你们有没有要黑松露的？我可以去跟你们联系。重庆城口的黑松露。那玩意2局了，文心。200加吧。我喜欢的你学嘛？你这跳舞怎么空街舞啊？世界三大美食是一种菌类，也叫猪拱菌，是长在那种树林里面、地下里面的菌子。什么东西？我不是世界三大美食啊。哪种菌子？那个鱼子酱、鹅肝菌、黑松露，还要低温烘焙，低温烹饪。鲜的，干的是干的，干的好像是200加吧。去年我问过他，我再帮你们问一下呗。重庆城口就是我考摩托车驾照的。你不用讲话就可以了，你只要按照这些步骤做着来哈，慢慢做，做到100斤。师傅他们又要停2天呢，这2天他们又不挖，这2天有事儿。明天先做1天试一下吧，因为我以前没搞过这个东西。拍图片呢，我先问问他，看他有没有搞。说到100斤，给你挖绝种，我操！不，